老板几点出摊呢9点。9点。然后给我们炒2份啊。2份啊。炒完这2份啊。你说给他们炒2份啊。要什么？干肉炒粉。要什么？打包了。好的，稍等一下。我先炒汤一下。好的。就想搞那些让你现在感觉舒服。
看我是吗？对，我要那个蛋炒，还有炒面。对对对。那个要辣吗？微辣的辣。多少钱呢？在哪里做？这边就有。过去了。你们要什么？炒完了3个吧，然后炒饭、炒粉、炒面各来1份吧。你要炒饭是双蛋炒的话，其他的话都是蛋油炒，微辣。炒饭是放蛋炒的。炒饭是双蛋炒，双蛋的。其他都蛋油炒。
地震把那些他们兄弟。饭炒完了吗？炒完了，炒完了。然后呢，给我们炒2份嘛2份啊，炒完是2份哦。你说给他们炒2份吧。放在那里，放在那里。这个要什么？跟肉炒粉，要什么？打包了。好的，稍等一下。然后先炒饭。好的。就想搞那些让你现在感觉舒服。啊，真的是一点都不看好。
前面加辣椒一点。到我了是吗？对，我要那个蛋炒，还有炒面。对对对。那个要辣吗？微辣的辣。多少钱呢？在哪里做？前面这里有。
对，他是兄弟。大块一点，上前点。